猪头肉来了，猪头肉来造。方便完，这会儿烫凉了。整点正经玩了吧，都不就算。这可又来好啊！还抢起这个的。就赶紧讲哪吃，小伙没来。小伙不让他来了，这来都让他造了，拉倒吧。好玩我个吃吧，这回行。这吧，这。我这帽底扣着呢，哎呀，这有人要了，其实。扣着了。咱们还是百汇食品猪头肉伺候吧。新做的，新做。就是个好啊！看人家这包装啊，精致包装，排的头做，头不行，好就是好。什么家伙，正经玩意儿！一吃这个就乐。看，还冒热气儿呢。这家猪头肉，吃着就是过瘾。这特别小啊，小点小头嘛。正常咱们煮是这么着煮，真香。我也是这条，这条给你了啊。今天没人给我抢，告诉你也没准儿，一会儿来个人当就抢。那还有准儿？我那天吃了一条，这一条给你切成小盘，是吗？真瘦，好就好啊，瘦的。这块咱俩捋着吧。你这是干啥呢，小妹儿？你个吃呢，早上没吃饭。眼睛。早上没吃饭，吃个猪头肉，好不好？算是肥了，这就算是肥肉，看到吗？这就算肥肉。这块好吃。嘿，造一块。热的快吃。热了。今天也干了，干了6分钟。他打球了你。这肉多少钱了，小妹儿？那个14，那个13。这块14。那13。太可以。这可以吧？这个咋样？行。这款猪头肉口味的特别多。这咋样？硬了吗？还行。这可打成了。超肥肠。发现了吗？你不服不行，人家大厂出这个玩意，他就是吃。龙头企业嘛，他这玩意儿是现做现发的，你排的时候他接单现做，然后规定时间内发，晚了还得赔，坏了也得赔。慢点讲，慢点吃，今天没鱼，就咱俩，别慌。我炒面条。
我这吃东西你也知道，这个瘦，是吧？吃完一会儿把这个打包装上。咱们这款猪头啊，什么下方有链接，咱们推荐一下啊，百汇食品卖的非常好的，他们线下也卖的挺好。炸块肉吧，太棒了！这带肉叉肉多。这也是嘎个3斤2斤。就吃这个，这很硬的肉。一吃饭那个腮帮子鼓着，哎，这没治啊！行了，86块85吧。等会儿这老孟吃东西真香。哎呀，把这老孟热的呀！我行了，好厉害！大家伙，这一家人剥削我呀！赶紧吃点，一会儿就好了。蒜，300块钱，吃大蒜吧。要吃肉不吃蒜，真是血样。嗯。